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现圆满三三有五令，离藏本来护主能清八，其行无垢光尊常护护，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是以通过无上五义的方式进行开讲。无上五义呢，前面讲到了所案例，分别所知、所思维和不可思议。那么前4品呢，主要都通过这个总相的方式宣讲了菩萨的修行。那么后面的这些从明心品到净佛品之间呢，主要是通过这个现前大菩提自相的修法具体的进行安利的。那么这个里面呢，分了前行和这个正行。前行呢，通过明心品和到一直到这个教授品之间呢做了观察。现在呢正在讲正行。正行呢分了6个侧面6个科判当中呢，从这个可以说业半品宣讲3个主要的修法，3个方便，然后呢宣讲这个度摄品。度摄品讲完之后呢，第3个方面呢是供依无量品，也就是说供养依止善知和这个四无量心。那么这个呢3品呢算一个科判内容，然后再讲觉分品功德品第6个科判呢宣讲这个行住品和净国品。那么其中呢前2个科判那么已讲完了，那么今天呢开始讲这个第3个科判就说讲这个供养品第18。供养品第18呢，这个是唐译的这个科目它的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品的名字呢叫供养品第18。那么按照这个上译来讲的话，就是第3个内容供养依止四无量品分饰，也就是说第3个内容呢是以品当中所设的。供养呢是指供养品依止呢就是指依止善知识，四无量呢主要是讲这个可以说是凡住品。因为说唐译当中呢分了3品，翻译当中呢就是一品当中宣讲了3个内容。那么这个呢分了4个方面，第一呢是供养如来，第2是依止善知识，第3呢是修持四无量心，4是彼等摄意。那么这个科判当中分了4个侧面，怎么样供佛而积累资粮，怎么样依止善知识而入道的，如何修持四无量心使自己内心当中大悲心增盛。那么四无量心这个科判当中呢讲了四无量，但是最着重宣讲的是大悲心。也就是说呢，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令菩萨了解大悲心，或者说是苏醒大悲心的种性，这方面都是很关键。第4个呢就是3品或者3个方面的这个总的一个摄意。那么现在开始讲第1个科判呢，供养如来分2：一供养之本体，2供养之分类。首先讲第1个供养之本体供养的本体呢，实际上在这个可以说在唐译当中呢没有单独的宋词叫做供养本体。那么在藏译当中呢，它有分类，分的供养的本体和供养的分类，从这2个方面讲的。那么实际意义上呢，2个科判这个的内容呢，在唐译当中都是包含的全它的内容全是包含的。所以说在这个唐译当中呢没有单独讲。那么我们在学习这个庄严经论，在学习这个唐译的译本的时候呢，就很明显可以发现，那么藏译的宋词要多得多，然后呢就是说是唐译呢就少。那么可以说是这个在翻译的时候呢，有的时候是把6颂设成1颂，5颂设成1颂，这个方面呢有很多这样一种这个情况的。所以说在供养品这一品当中呢，也是这个把藏译当中的很多这些这个多的宋词呢设成这些宋词性宣讲的内容呢，确确实实呢一个一个对全部都对得上的。那么所谓的这个供养的本体呢，我们要知道可以说是这个首先通过清净的发心，然后呢为了圆满2资粮，那么对这些这个堪供养处，也就是说供养的对境呢奉献这些这个衣食或者钵盂或者这种种的圣床这些方面的贡品对这样一种这个供养境，这样供养的话就叫做供养的本体。那么为了圆满自己的资粮的缘故呢，必须要这样做。那么因为可以说是这些佛菩萨等等这些呢是这个断证可以说是这个已经彻底圆满，或者说是这个断证相对圆满的这样一种圣者。那么如果对他们进行供养呢，自己内心当中可以种下这个福德，获得他们的这个摄受。那么从这个佛或者菩萨他们自己的侧面来讲呢，他们自己对这些财物都说是已经获得自在的。所以说呢，是不是真正的这个对你的贡品非常的喜欢呢从这个贡品的侧面来讲没什么喜欢，但是因为你在这个发心供养的时候呢，这是一种善心，然后呢通过这样供养可以得到这个资粮，通过这样资粮呢可以获得成熟和解脱。那么诸佛菩萨的愿望就是这个
就是这个缘故。所以说我们在供佛的时候，供菩萨的时候呢，他们会这个欢喜的纳受可以说通过欢喜的纳受呢，能够圆满我们的质量。所以应该从这个方面可以说多考虑。这个方面多考虑的时候呢，我们就不会想佛菩萨不缺这些，所以说我现在不用供养也可以吧。如果缺的时候我再供养，实际上根本没有个缺的时候。主要是为了度化众生呢，如是的话就说是佛和菩萨在经典论点当中呢，在宣讲供养的方法、供养的必要等等，都宣讲了很多的。有些在密中可以说讲的时候呢，这个供养也是说在欢喜的意思，或者在生喜，令谁在生喜呢？就令这些圣尊在生喜，并不是说得一次高兴一次，主要是呢通过这样供养和圣道相应的缘故，通过供养能够可以说是尽除千利，相续当中种下这些这个得加持、得解脱的善根的缘故呢，所以说呢，它可以在生起。这方面就大概讲到了供养的本体。那么下面讲第二呢是供养分类。供养的分类呢可以说是这个在唐译当中呢，就是下面这些这个5个颂词呢进行宣讲的。那么藏译当中有些时候它的这个顺序它的次第呢不一定相同，但是呢意义全部都可以对得上的。首先呢讲第一个是略说依物缘回向因自田一子如是八供养诸如来。那么如是有8种供养的8种供养的分类呢，来供养诸如来了。那么8种供养呢，第一个是依，第二是物，第三是缘起，第四是回向，第5是这个因，第6是事第7是田，第8就是依止。如是8供养诸如来，这个是略说可以说它是一个总标吧。那么下面这个颂词呢，就对这样一种问题进行这个广讲，尤其是下面的2个颂词。下面2个颂词呢，一个一个都可以完全对得上的。所以说呢，我们这个下面开始讲下面的这些2个颂词：现前不现前，衣服饮食等，升起善尽心，未满于2句，常愿生佛事，3轮不分别，成熟诸众生，最后11种。那么这2个颂词呢，就光是前面的这个略说当中所讲的8种供养。8种供养，第一个呢就是依供养依供养呢就是说现前不现前。现前不现前就是依供养，那么这个依呢就是说是这个依靠谁作为供养经。那么宋词当中讲的就是现前和不现前的这些佛。所谓的现前的佛呢比如说自己身在佛世，佛陀呢正在住世没有涅槃的时候，那么化身佛就是现前的供养境，这个呢就是现前的供养境。所以呢这个就是所供养的这个佛陀。然后不现前呢可以说是这个从方方面面可以讲。一个方面就是说佛陀已经入灭了，在我们面前化身已经入灭了，这个就叫做不现前。那么代表佛陀呢只是这些这个身语意的所依比如说身的所依呢就是这些这个佛像不管是这个书像泥像也好，木像也好，唐卡像也好，这些纸像也好，就全部都是佛陀身的所依。然后呢佛陀语所依呢就是这些经典这些经典就是佛陀的语的所依。然后佛陀意所依呢，比如说舍利子，还有呢这些舍利塔，这些方面全是意的所依。所以说呢佛陀已经去世的，已经涅槃的时候呢，这个叫不现前。还有第二个呢，就是未来将出世的佛。那么未来将出世的佛能够供养吗？我们说还是可以供养的，在很多地方讲供养3世诸佛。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呢也可以说是能够对于未来还没有现前的佛呢做供养的。再一个问题呢，就是说在这个整个三界当中，或者说在整个无量无边的这个十方界呢，都安住无量无边的佛陀。这些对我们来讲呢是不现前的佛没有现前的佛。那么能不能对他们供养呢？肯定可以对他们供养的。我们在就是说是念诵普贤行愿品等等，或者说念供养偈的时候，都是说供养十方三世的一些诸佛。所以说如果在这个可以说很多地方讲的时候，如果对一真佛供养都能够积累广大无比的善根的话，那么对十方一切诸佛供养的时候呢，他的善根更加无与伦比。所以说呢这个方面讲的时候，要教导这些学者教导我们这些这个修学者呢要善巧叫善巧。我们在供佛的时候，比如说点一根香在佛面前供养，那么如果你的心量狭小的话就是说供养面前这个佛龛上面的这尊佛其他的就没有想到了。但实际上呢，你供养这尊佛，当然你的发起善尽心的时候呢，它的功德非常大。那如果你说我这个香供养的时候呢，是供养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这个时候所缘境就非常的广大，所缘境很广大，那么单单在这一刹那当中就可以积累无量无边的资料。所以这个方面呢必须要了解的。因此说呢，这个就现前不现前，主要是说供养境。
所供养的境呢，就是这些就可以说是这个就是一供养，就是这些现前和不现前。那么是不是只有佛作为我们的供养境呢？在这个本品当中，主要是以佛来作为供养境的。除了佛之外呢，还有其他很多堪供养境。比如说呢就是诸大菩萨，从一地到十地之间的这样一种大菩萨无量无边像这样的菩萨数无量无边，这个呢是我供养的境。还有些地方讲了这些这个声闻缘觉的圣者也是我的供养境，还有这些现前的凡夫僧众呢也是供养境。然后呢就是各大刹土也是供养境，还有呢就是说是上师也是供养境。所以说呢供养境有很多，还有些地方讲某个殊胜的所依或就是说是某个殊胜的圣地哪个神山等等，这一段实际上都是我们的供养境。在这个当中呢，只是讲到了一个主要的方面对佛做供养，但是我们应该知道呢，对其他的堪供养境全部都应该做供养。这个时候在做供养的时候呢，主要是通过自己的这个可以说是作意主要通过自己的这个毅力呢，如是做供养的话，就可以使这个善根广大无边。那么这个就第一个可以说一供养，现前不现前。那么第二个就是物供养，物供养在宋词当中讲到衣服饮食等。那么所供养的物是什么呢？所供养的物就是衣服饮食等，还有其他的无量无边的供品。那么可以说是在这个所依面前，殊胜的对境面前供养上妙的法衣，或者说是供养钵盂，或者说供养这些这个饮食这一方面都是我们所供养的这个对境比如说我们在吃饭的时候呢可以用个供杯，首先把这些新的饭呢盛出来，然后呢供养佛，这个方面也算是一种这个饮食供养了。还有等值当中呢可以说供养这个明灯在这个佛面前供养明灯，或就是说为什么去写了一个供灯发愿文，那个里面呢我们在供灯的时候呢，就按照这个发愿文引念中的时候呢，他说十方三世的很多就是说供养境面前呢都以这个灯做供养然后发愿证悟这样一种这个法性的光明智慧，这方面都是很殊胜的。还有呢就是供水，那么尤其是以前阿底扬尊者讲，在藏地的话这个水非常清净，所以说如果能够以清净心去做供养的话，一般来讲不会有吝啬心的，因为这个水不要钱的可以说只要自己有少许的精进的话，只要有少许的精进，那么就可以做供养了。这个方面就是说是这个很简单易行的，而且所期内的功德是非常大的，因为它的水非常清净，而且呢自己的供养是不会有吝啬心只是有少许的一些精进心呢就完全可以做得到。所以说这方面的话就要经常的去实行，尤其是有地方讲呢供养水它是一种缘起，通过供养水的话使自己的相续清净调柔，因为水它有清净的自性，有调柔的自性所以非常调柔。所以说如果经常能够在佛面前供水的话，那么自己的身心逐渐变得调柔，自己的身心呢逐渐变得清净起来，以前的业障逐渐清净，这个方面呢是每一个修行者都必须要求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必须要了解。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呢，有的时候我们说我一次打好几天的水放到家里，然后每天早上我就这样供，这样行不行？这样不行呢，这好像没听说过不行。但是呢，如果每天都这个打新的水的话，这个是最好的确确实实是这样的。因为现在的话，我们说是这个也不是非常的麻烦不是很麻烦的事情。所以说呢，只要是前面我们讲过，只要稍许有些精进的话，那么这个算什么呢？每天去花个几分钟、十几分钟就打一次清净的水，每天供新的，每天供新的，这是从分别念的观察来讲是最好，是这样的。当然没有说你就是说几天我一次打几天的这个在次第供，没听说不行。但是呢，从分别线的侧面的观察的时候，是不是还是每天打还是好一些？当然除了这些之外呢，还有很多这些供品还有这些圣床还有这些宣花这些方面呢都有各自的缘起供养这些都有各自的缘起。所以说呢供养这个你得这个功德，供养那个得那个功德。比如说供养个清净的香呢，供养清净的香一方面就是说是生生世世当中呢自己身体出妙香，还一方面呢就是说是可以说我们是守持戒律的时候不是一个戒香嘛。所以说呢如果说真正能够供养这些这个缘起物的话，以后自己守持清净的戒律可以说是这个生出戒香，这个方面也是有很多这样缘起的。供灯呢主要是开发智慧的等等，反正呢有很多这样一种缘起。所以说对这些这个诸佛的供养呢，一方面我们说有的时候安住在圣意修法的时候这些都不需要，都是细论。但是现在如果还安住不了这样一种圣意修法的话，那么对这些供养对这些有事的供养尽量的还是要这个精进去做，然后在做的时候呢
辅以这些这个观想，辅以这些作意，不管是三轮体空中作意也好，还是愿一切众生能够圆满二质量成佛也好，反正这些大悲心这些空性慧自己能够想得到的都辅以作意的话，那么就说是这个也有这个实在的供品也有幻化的供品，也有种种大乘的菩提心空性慧的作意，这个供一次的话就圆满很多的功德，一下子也许显现不出来，但是如果这样经常去做的话，总有一天会显现它的个果报。也就是说这个方面就是讲它的物呢，就是依附饮食等。然后呢，下面讲呢就说是这个缘这个缘呢就是指缘起。那么这个缘起叫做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通过什么样的一种发心来进行供养的，什么缘起，所以说或者说通过什么样的发心做供养呢？宋词当中提到生起善尽心。生呢就是说不是肤浅的，完全不是肤浅的，这个起字呢也可以说是从一种内心当中生起来的，不是说是单单发一个心。以前我们也讲过，发心和生心呢二者有差别的。发心怎么也可以发，我想一想就可以发了。生心的话就是从内心当中真正的升起来真正升起来这样一种善尽心。那么可以说供养佛的缘起它的等起它的因呢可以说就是说升起善尽心。对这个佛陀的这个对佛陀的功德有所了解对佛陀的功德有所了解，然后对供养的功德深深并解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就会升起善尽心。因为自己需要得到加持，自己需要积累资粮，那么最殊胜的积累资粮的因是什么？它的对境是什么？实际上就是说是功德圆满的诸佛等。所以在这么好的良田可以说现前的时候必须呢叫这个做供养。也就是说现在尤其是我们知道这样一种这个供养的功德的时候，有自在的时候，没有任何违缘的时候，这个时候不做供养，什么时候做供养？所以说等以后来做供养，以后是自己什么时候去世或者死之后是生在哪个地方，有没有机缘供养，有没有这些境都很难讲的。所以现在的话有这样的时候呢，就应该这个升起善尽心。所以说主要是善心和尽心升起这个善尽心，非常清净的一种心可以说这个清净的心呢可以说很多方面可以了解的。一方面就是说对佛陀一种信心，一方面就是说是一种大悲心或者菩提心的摄持的确实为了成熟众生，为了成佛呢，就在的发起这样一种愿望这个叫做升起善尽心。然后呢就是说是下面再讲回向。那么这个供养的这个回向供养是什么呢？回向供养宋词当中讲到就是未满于二句未满二句这个就是回向。也就是说自己真正的供养回向之处呢不是世间八法不是这样一种自我解脱，满于二句。那么就是说一旦讲满于二句的时候，很多时候就是在讲大乘的资粮，就是福德和智慧两种资粮要圆满。所以说未满于二句，他回向的时候呢，主要是为了度化众生而成佛，就是度化众生而成佛。所以说呢，有的时候我们说心有余而力不足，见到这些可怜众生的时候，非常想就是说帮助他，或者非常想度化他，但是自己就是没有这个能力。这个没有能力呢，就来自于这个质量没有圆满。什么时候质量圆满，自己会通过圆满质量而正果。一旦正果之后呢，自己调化众生就能够这个随遇自在。所以说呢，我们可以说是这个真正的做供养完全都是为了满足于二句。那么这个满足于二句呢，并不是为自己解脱者为自己成佛不管众生，这个不是真正的这个满于二句的也就是说真正为了度化众生，如是的话就是这个使质量圆满，如是的话做回向的，这方面就叫做这个回向供养。然后呢就是说是因供养这个地方讲因供养的时候呢，宋子章就提到常愿生佛事。这个就是因这个因和前面的缘起呢稍微不一样这个因呢主要是指这个愿力，以愿力推动的，那么前面的缘起是善尽心推动的。所以说呢，像这样一种这个因呢，主要是这个常发愿。常发愿，我们在这个供养的时候呢，就要发清净的愿望。发清净的愿呢，就是说是一个是前面讲回向，一个是这个发愿。那么发愿和回向实际上从有些地方讲的是一样的意思，只不过发愿呢，它是属于一种还没有造作善根之前呢，就说发愿。回向呢，这个善根已经造作完之后呢，我把它回向于所愿处。这方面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发愿的时候念普贤宣品，回向的时候还是念普贤宣品。实际上这个方面就说一个是善根已经造作的，一个是还没有造作的，只是这个差别而已。那么就是说常愿生佛事，我自己供养呢是愿生于佛事，现前见到佛陀，然后呢再做供养。
这个方面就说是常愿生佛事。那么常愿生佛事呢，当然就说是非常善妙，因为能够见到佛，能够听教法，听到教法得到加持修持的有正果的这个希望，或者说在佛事呢很容易就说是积累善根的，所以说呢常愿生佛事，或就是说我们愿下世升到极乐世界见到阿弥陀佛，这个也算是一种愿生佛事这样一种这样一种心愿吧。因为现在阿弥陀佛正在住世的时候呢，我到极乐世界呢就可以说亲近阿弥陀佛，这样的话做这个亲近的供养。然后呢，下面讲这个智慧的一种供养。智慧的供养呢，宋词当中提到三轮不分别。三轮不分别就是智慧供养，也就是说，什么叫做智慧摄持的供养呢？就是说三轮不分别，能供、所供和供的这样一种事业，像这样的话，全部都是这个空性的，三轮都是体空的这样方式。在这个智慧品当中也是这样讲过。小乘呢认为有一个能供实有的能供实有的所供然后得到一个实有的功德。大乘认为呢能供所供得到功德全是幻化的。第一方面呢是不矛盾这是完全的是不矛盾的。所以说大乘菩萨在做供养的时候，应该以智慧来摄持。第一次、第二次也许忘掉了或者很生疏，但是呢就是每天做这样一种三轮体空的摄持。每天做的时候呢，当自己一做供养的时候，马上就想到必须要有三轮体空的摄持。这个时候呢，就开始渐渐的相应于大空性，渐渐的相应于法界。所以说自己这样一种供养，它也是迅速能够帮助自己现证法界的一个方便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讲到自供养呢，就是讲三轮不分别。然后呢，下面讲田。那么就田供养呢在宋词当中讲成熟诸众生。那么这个田呢，前面我们在讲这个度摄品的时候，这个田呢，它有这个痛苦田呐，或者祈求田呐，至于有一个这个殊胜田。那么这个地方讲是不是讲殊胜田的福田呢？一方面可以说是可以提到，也可以说是福田。但是呢，这个地方呢讲了个田呢，不是讲福田诸佛方面的，因为就是福田诸佛方面呢，第一句现前不现前，这个已经讲到了。所以这个田呢，就是说自己供养之后呢是谁成熟，那么众生就是田。那么就是让众生能够获得善根，让众生能够安置在供养当中，这个方面就是这个地方的田。所以说呢，关带着这个含义呢，宋词当中就讲成熟诸众生。那么能够使众生得以成熟，众生就是田。所以说呢，我做供养一方面也是为了成熟众生的。所以说我们做供养的时候呢，必须要以成熟众生的这个心愿来做这个供养。这个又是这个田供养。然后呢，下面讲一子供养。那么这个一子供养呢，宋词当中讲到最后11种，最后11种就是讲一子供养。那么也就是说所一子的这个它的这个差别呢有11种。11种当中呢，很多前面都是在讲度摄的时候呢都已经提到过的。所以说现在我们在讲的时候呢，所谓的这个11种，像第一个呢就是一子物第一个一子物。然后呢就是讲到了这些这个差别一子物之后呢，一子这个思维，然后呢一子性解，然后呢一子愿一子这样一种这个大悲，一子这个忍，一子行，然后呢还有一子这样一种这个正念一子正见一子解脱，然后呢还有一子真实。那么这个就是所谓的11种一子最后11种一子。那么所谓的这个一子物是什么呢？所谓的一子物呢，就说是这个依靠各种各样的知趣这个物就是指各种各样知趣的意思。那么是不是完全是讲知趣呢？这个当中还包含了很多文思修的功德，文思修的功德也可以做供养。有的时候呢，我们叫做意比如说今天我做这个善根这个绕坛城也好，或者说是我听法也好，这个善根我供养诸佛这个也是一种供养。有的时候你不这样做意，你这样做了就是供养你这样，比如说现在我们在听法或者在讲法，我们就说没有做意我供养诸佛，但是呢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当下就是在供养当下就在供养。所以说这个方面讲的时候呢，一子物。那么这个一子物和前面的一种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依乎饮食等这个物有什么差别呢？按照摩诃摩切的这个讲义来讲，前面呢就是说是依止这个物的时候呢就是下面这个物供养的时候呢，它主要是着重在依乎饮食等这个供具上面的。然后呢一子物方面呢，它包含了就说是这个具备这些供品的这个普陀伽罗就说是这个众生呢它包含在里面的。所以二者之间呢，也可以从这个心相续或者众生的侧面和所供养的这个物品方面，两个方面都可以讲的。也就是说，第一个一子物方面呢，它不单单说是一子有这样一种这个物品，而且呢讲到了拥有这个物品或者说拥有这种心态的这种众生这个供养者，这个方面呢包含在里面。
这方面就是讲这个一指悟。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一指思维。也就是说，我们在供养的时候呢，必须要善思维，那么不能够胡思乱想或者什么都不想。这方面我就把这个就供养了。实际上我在供养的时候有很多需要做的。供养的时候有很多需要思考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呢，如果你不好好思考的话，也许你的供养这一次供养佛的这个它的质量不一定就高了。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我们在供养的时候要一直很多善思维。那么一直思维的时候呢，有的时候呢，可以说观想成熟的时候一刹那之间，或者说次第都能够在很快的当中全部一加以思维。有的时候呢，我只能够一种思维，但不管怎么样，随自己的这个观力吧随着自己的观慧力，随着自己的这样一种因缘都可以做的。那么所谓的一指思维呢，可以说在唐译当中讲3种，在这个藏译当中呢讲9种。实际上我们可以说是这个前3种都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一指像这样的话，就说为思维这个随喜思维、希望思维。那么就是前面我们讲这个作意的时候呢，这个为作意乃至于希望作意，说对以前自己供佛这方面的话，就是这个心生信畏，就是说是很高兴，以前我做了这些供佛的善业，而且做的时候心清净这个些供品如法。这方面呢，对自己先供佛呢心生欢喜，而对其他人能够如理如法供佛呢，也能够心生欢喜，而且希望自己和一切众生生生世世当中都能够得到亲近供佛的机会。这个就是前3种。然后第4种呢，就前面我们讲这个就是后面6种嘛，后面6种前面我们在讲这个趋入波罗蜜多修行的时候，它有一个心，6种心就是说实际上就是6种心，就是说无厌心，然后呢就是这个广大心胜喜心、胜利心，然后呢无染心、善净心。那么就是这6种心，实际上加起来的话就是9种思维。也就是说第一个是无厌，我自己供养诸佛呢没有什么厌足。然后呢是这个广大呢，乃至于我成佛之间呢都要如是做广大的供养，慢慢广大的。然后呢就是说胜喜呢就是对众生对众生呢升起悦意心。胜利呢主要是说我要以这个供养的善根呢，然后呢成熟饶益众生。然后呢无染心呢主要就是说是自己在这个供养的时候呢，不生贪欲心，或者不求名闻利养，不求这些世间的福报，这个叫做无染心。然后呢善净心呢我这个供养是善根愿回向一切众生。所以说呢它这些名称都是和前面一样，那么这内容呢稍微有点变化的。所以说我们可以说学的时候呢这些方面就可以知道了。然后下面呢第3种一指呢，主要是一指信解一指信解呢，就是说是或者是说对大乘的经典生信解，或者就是说对大乘经典当中宣说供养的这一部分生起信解就是大乘的这个经典当中广说修供养，因为必须呢要成熟相续必须要得到诸佛的护念。所以说呢在大乘很多经典当中呢广说供养的方式，从这个实物供养乃至于幻化供养等等，讲了很多这样一种供养的方法。所以要对这些供养的方法必须要升起信解。比如说我们在学18品的时候，那么就对这些词句就是说大乘当中所讲的这个大乘的这个供养呢，就升起一种信解。那么这个也可以这样讲的。然后呢第4种就是一指愿。那么一指愿呢就说是一指发愿的意思，发起菩提心首先呢就是发起菩提心，发起菩提心之后呢，然后愿自己生生世世当中呢都能够得到供养的这个机缘。如果不这样发愿呢也许被其他的这些这个邪愿呢，或者说不发愿的缘故呢，自己在这个拖延很多事之后呢，也许才会现前这个供养的这个机会了。所以如果这样的话呢，中间就供养就间断了这个时候呢就是这个浪费了很多时间和精力。所以说呢我现在就要发愿通过菩提心摄持，生生世世当中都要执于这个供养境都要持续供养经，而且在持续供养经的时候，确实是一个殊胜的供养经，这个方面必须要了解。那么如果不这样发愿的时候呢，比如说有些内地的这些居士很想供养，但是供养的时候这个境就说是显现上面我们也不敢说什么，反正显现上面呢就说是这个没有找到真正的供养境，就是说不是具备很殊胜的功德这一方面呢经常喜欢去供养真正具备功德的这些这个可以说修行者这方面就是遇不到。可以说遇不到，他供养很多，但是呢，最后一观察的时候呢，就说对境不一定很殊胜的，这个方面也有这样的差别。所以说呢，现在我们可以说是这个一方面呢，对诸佛菩萨或者这些佛塔、这些佛像这一方面都是一个殊胜的供养境，或者就是说现在这个道场佛学院当中呢，也是一个殊胜供养境。所以说呢，如果能够发起这个圣心做供养的话。当下原来很多质量的，尤其是说供养现前的僧众，以前我们再讲过，供养这个现前的僧众呢，他这个果报是今世成熟的，确实是今世要成熟这个果报的。因为说如果能够供养现前的僧众的话，他的功德非常的大。
所以说我们可以说在佛院当中有很多这样的机会，以前我们在提过，那么过几天也是结了法会，结了法会的时候真的是有这样一种打斋的时候呢，就可以这样这个做供养自己可以说是随自己的能力吧，这样方面的话做一些供养的话，确实功德非常大。每一次实际上我们都想提这个事情的，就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就是说，如果自己不知道这个问题，到的时候呢也不知道供养的话，很多时候就错过了，以后还有没有这样的时间很难讲。所以说呢，如果有这样的时间的时候，自己有点能力的时候呢，还是最好做一些这些供养，供生的方面的话，它的功德非常大的。所以这方面要再发愿，要遇到这些殊胜的供敬，有这些殊胜的供养境自己就说是贡品也不虚耗，而且自己也非常欢喜。这个功德一现前的时候呢，那么可以遣除很多障碍，圆满很多资粮的。这方面必须要了解这个问题。那么尤其在讲供养的时候，实际上讲的是很多了，这个供养是一大块。所以真正的我们说菩萨的修行的话，很多时候呢，从早上晚上之间呢，很多都需要供养的。有的说是物品供养，有的说是这个修法供养，反正这些不知道的话，也许自己就说不愿意做。如果知道之后呢，很多时候都可以自然安住在这个供养的这个修法当中。那么这个方面就是这个一指愿方面的。然后呢，第五者呢，主要是一指这个大悲。那么一指大悲的意思就是说，自己在供佛的时候，在供养的时候呢，不要以这些这个求这些果报这些心，那么要这个怜悯众生。要就是说是能够真正的使众生离苦得乐的这样一种这个心态，那么去供养大悲心理念一切众生。那么比如说有的时候想不到这些这个很可怜的对境的时候，就想这些地狱众生地狱众生或者是恶鬼众生这些方面的痛苦非常的严重。所以即便是我们现在在享受安乐的时候呢，他们就在现在正在感受这个不可思议的痛苦。所以说应该为了他们能够得到安乐而供佛，通过佛和这个供养善根力，愿他们当下从轮回当中，或者从地狱当中，或者从这样疾苦当中呢，能够解脱出来。这个方面也是说菩萨必须要了解的。有的时候呢，虽然就是说是时时刻刻不一定安住，但是呢可以说是经常必须要意念。有的时候我们在做回向的时候呢，这个善根也需要回向这些这个地狱众生，让他们离苦得乐的。所以这方面的话，就说是必须要了解的问题。然后呢，就是第六者主要是就是讲这个可以说一指这样一种这个安忍。一指安忍就是说在供养的时候呢，也许会有很多这样苦行，那么自己在可以说供养的时候必须要安忍这个苦行。比如说夏天供灯的时候，很多灯在供的时候这个很热，冬天供水的时候呢，我们要去很早去打水，这个时候很冷，所以说这个方面也是一种苦行。如果能够以供佛而做这种苦行的话，远远超胜以前自己在寒地狱当中无意受苦，热地狱当中无意受苦，或者说在这个造罪的时候受苦，或者在无记的状态当中受苦，世间法当中受很多苦，这一方面完全不相同，都是不相同的。比如说我们要以这个文法供养，以文法供养呢，太热的时候，时间太长，或者说是这样一种这个天气很冷的时候，这些能够做的话，都是叫做这个真正的安忍都是这个安忍的这个作意的。一直安忍，所以这方面有很多需要讲的。然后呢，下面再讲的话，就是说是这个一直这个修行，一直修行呢，就是能够去入六波罗蜜多的修行，这本身就是一种供养去入六度的修行，这个就是一种供养。所以说做布施做持戒等等。像这样的话，它就是一种供养的方式，所以说应该一直修行。一直修行呢，主要是修持六度的意思。然后呢，下面讲这个第九者呢是一直正念。那么一直正念是什么意思呢？什么叫正念？实际上在这个讲义当中讲到呢，像这样的话，舞蹈的修行，什么是颠倒，什么是舞蹈呢？常在我净，这个就是颠倒。那么就是无常苦空无我，能够安住在这样一种这个修法当中，能够升起这样善作意，那么就是舞蹈。所以说呢如果能够经常的意念就平时我们经常意念无常苦空无我，这个就是一种这个一指正念，这个是一种供养的方式。然后呢，就是说一指正见。那么这个正见呢不是说一种广义的正见，那么这个正见呢是一种狭义的正见。那么就是说是在这个菩萨出地的时候，登出地的时候，入定的时候见到这个二我空性，出定的时候呢，自然引发这样一种正见它主要是从这个侧面讲的。所以说呢，我们可以说是菩萨他入定然后出定的时候呢，升起这样一种这个正见。当然现在不一定是我们的境界反正呢就是说是这个以后的话应该或者发愿要具备这样一种这个一指正见这种功德。然后第十种呢，主要是一直解脱。一直解脱的侧面主要是讲小乘的行者，他能够从烦恼当中解脱出来，这个也是一种供养佛的方式。然后最后一种是一种呢主要是一指真实。一指真实呢，就是获得大菩提果。菩萨通过精进修持获得大菩提果，这个是对佛的一种最殊胜的供养，最究竟的供养。所以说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一指11种这个供养。
那么这个里面呢，很多的话就是说，现在必须要了解，必须要行持的，有些能够行持，有些不一定能够行持得到。反正不管怎么样呢，我们可以说供养对菩萨来讲是这个很必要性的，所以这些方面的这个方方面面都需要了解的。然后呢，下面再讲这个分类。那么分类呢，有分五种：因果及内外、粗细与大小，亦远近差别，是名供养种。那么种呢就是种类或者分类的意思。那么这地方讲了因果是一组，然后内外是一组，粗细是一组，大小是一组，远近是一组。那么总共有5种差别，全部都是供养种类。所以说菩萨呢都需要了解的都需要行持的。首先讲第一组的因果，那么就说因果怎么分的呢？因为以前自己供养诸佛的缘故，或者说以前或者说是前世自己供养诸佛的缘故呢，今生能够供佛，今生供诸佛的缘故呢，后世能够供佛。那么这个就是说三世因果三世因果，菩萨呢可以说是需要这样做就是以前因为做了供养，所以今世呢我们能够发起供养心，能够持续供养境，能够有资具供养，这都是这个以前供佛的这个果。那么现在有这样一种这个能力自在的时候呢，也应该尽力的供养确实应该尽力的供养。有的时候我们就要想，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些资具如果自己受用的话，就得不到福德。如果把这些能够供养诸佛的话，能够供养诸佛，虽然自己暂时没有享受到，但是呢，就是说通过供养诸佛的缘故呢，那么自己生生世世上能够供佛，知觉不会缺少，或者就是说善心能够逐渐的引发，能够这个接近于出世间道很多方面。所以有的时候必须要把这些方面的教义呢，就说是反复的思维，那么自己很愿意供佛确实自己供佛方面，或者说供养这些殊胜对境方面呢，就非常愿意下手去实行的。尤其是有的时候自己拥有一些这个显现上面的好东西的时候呢，要首先想到哪个是这个殊胜的供养境比如金刚萨埵的佛像或者说是坛城的一些本尊这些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或者根本上是这一方面的话，就是必须是良田，确确实实呢不是一般的田，它是良田。如果自己能够把这些东西真的能够发个清净心供养的话，自己绝对不会说是吃了什么亏，绝对是就说是当下就圆满大福德的。以后我们在中阴的时候或临死的时候，谁来救护自己？就靠这些善根就是靠这些善根的救护自己的。所以说现在如果不做，到时候也许就是这个手忙脚乱的时候，你再去修供养，也许没办法就说是救护自己了。所以这方面呢，必须要是了解的，这个是因果方面的内容。然后内外供养，那么这个内外的供养呢，它可以说是有2个方面的。第一个呢，就是说自己做供养呢，这个叫做内供养。这个自己做供养，就是很多事情呢自己不加走别人自己供水的时候也是自己供，然后呢自己在这个供德的时候也是自己供，反正呢自己亲自去做这些事情呢，就叫做内供养。然后呢，我让别人去供通过宣讲佛法的方式呢让别人去供佛供僧呢，或者说是让别人去安住这样的善根呢，这个叫外供养。或者说有的时候讲的时候呢自己供养这些法医等等的，这些叫做这个外供养。然后呢就说是闻思修等等，这方面叫内供养。像这样我做了闻思修行，这个叫内供养。所以说这个方面就讲这个内外出息这方面有这个实际上很深的利益的，有很深的利益。一方面我们讲的话，就是说是这个内外供养都需要做没有哪一个说是这个偏废的，没有哪个偏废，但是它必定有一个外和一个内，那么它就说有差别的，反正它有差别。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即便是今世很贫穷，因为前世没有造这个善因这个资具很难得到这个资具，得到之后呢刚好自己够用就没有其他的供养福的这个资具。但是呢这个地方有一个内供养，内供养就是说听闻思维修行，这个就是供佛。所以说像这样这个就是供养。因此说呢，在没有资具的当下，不要认为自己是没有办法供佛的，如果能够如理如法的进行修行呢，这个也算是一种供养，而且是内供养。然后下面讲粗细供养。那么粗细供养呢，有时候地方讲所谓的这样一种这个粗供养，比如说按唐义来讲这个粗供养就和前面的这个资具供养等等是一样的。细供养就是讲这样一种这个文法思维修行是一样的。那么就是说是在这个藏经当中，或者我们在解释的时候呢，这些粗供养呢就是讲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什么呢比如说这个恭敬这些讲法者，或者起立对佛合掌或者供养这些法医等等资具呢，这些粗供养这些是比较粗大的供养。然后细供养呢，就说是好好的闻思修行这个就是细供养。或者就是说是在这个以小乘法修持小乘法是粗供养，修持大乘法是细供养这个也有这样一种讲法的。
所以这个方面就是粗细供养。但我们就是说前面提到过，不能说我现在只做细供养，我粗供养不做了，这个方面也不行。所以说粗供养有粗供养它的缘起和获得的功德，细供养也有细供养它的缘起和获得的功德。所以说对我们现在来讲啊，随自己的能力，随自己的精进，反正随自己的智慧呢，都需要做。哪一个都不能够偏废的，所以说我们说我们的智慧能够超过佛陀吗？能够超过法王如意宝吗？法王如意宝在做供养的时候，他也是这样啊，就是说是外面的这些支具啊，或者有的时候把资财全部供养僧众啊，这些方面都在做的。所以说这个是什么原因？从他们这些圣者来讲，支具可以说是这个福德早就已经圆满了，都圆满了。之所以这样做，一方面是为了摄受众生，一方面是一个示现。啊，他上次这样做之后呢，啊，弟子你就应该这样学。所以说，不单单说要维持修行，而且还要做这些这个尽所能及的供水、供灯、供香、供花等等，这方面都要力所能及去做。所以这方面有出息就是这样讲的。然后呢，就是大小供养。那么这个大呢也叫做圣啊，殊胜供养；小呢就叫下列供养。那么从哪个地方分大小和圣劣呢？主要是从有没有我慢方面讲的。那么有没有我慢，从哪个方面讲呢？有没有三轮执着？如果你在供养的时候有三轮执着，这个就下列供养，这个叫小供养啊，就叫具我慢的供养。那么这个我慢呢，实际上有的这样讲，就好像一种高举的一种状态叫我慢，好像自己觉得最了不起。但有的时候呢，这个我执就叫我慢。为什么呢？这个慢的意思就是本来没有人就把它这个可以说是这个高举起来，这个叫慢。所以说这个我本身不存在。本身没有这个我，但是你认为它有，这个叫我慢。所以说，如果你安住在有执着的状态下面去供佛，这个叫做这个小供养啊，具我慢的供养。如果你供佛的时候安住在三种体空的这个状态呢，这个叫殊胜供养，这叫无慢供养，这个大供养。所以说怎么样安住呢？首先要知道它的方法。所以说我们就说学中论啊、入中论等等，这全部都是寂灭三轮的这个殊胜的窍诀。所以说我们在学这些的时候呢，不说现证，就是说升起一个殊胜定解的时候呢，就能够用得上的。供佛的时候就能用得上这个三轮体空的这样的智慧。能供者我不存在，所供的佛不存在，供养的方式或者供具不存在，这个就是三轮体空。所以说自己这样意念的话，就相似能够安住的。这方面大小供养。然后下面一个远近供养。然后所谓的远近供养呢，这个远供养就是说是这个以后再供养啊，以后再供养的话叫做远供养。近供养的话就现在我就开始供养，这个叫近供养。所以说有的时候说这个远供养这个东西，或者说以后我有钱的时候，以后找到东西的时候叫供养，这个就叫做一种远供养。毕竟它是一种供养的心，想供养的心，所以说叫远供养。近供养的话就现在我就要供养，不管怎么样呢，反正有这个支具，现在我还没有死的时候，这个支具还没有被别人拿走偷走，或者还没有失坏的时候，就这个时候就要供养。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一种近供养。或者发愿呢，就是说发愿现在供养就近供养，发愿以后供养是远供养。或者说中间就是说有间隔啊，今世或者再过好几世之后呢，再供养，这个远供养。然后呢无间，今世也供养，下一世也供养，再下一世也供养，这个叫近供养。这些都是和前面的因果啊这一方面是有差别的，和发愿力都有差别的。所以说如果这些修法如果不圆满啊，不经常这样做意的话，也许就成了一个远供养，没有办法成近供养。所以要成近供养的话呢，从方方面面来讲呢，这个近供养都是很必须要行持，而且现在就要做的这样的事情的。所以因为前面我们讲这个死亡的因缘很多的，一旦真的死了之后呢，那么谁给你供养？虽然可以说你的亲属可以帮你供养，但是不如自己发心去供养。自己发心供养这个时候来得快，而且它功德就是说它心猛力，功德呢就是比较真上的。你死了之后呢，有的时候呢必定已经没有办法了，是吧？这些道友或者亲属帮你供养，这个方面肯定是有福德的。但是呢，不是现在呢，我就亲自做亲自做这些供养是非常好、非常殊胜的。那么就是说这些差别呢，4名供养种这些供养种类。然后下面再讲这个可以说5种供养的种类，这个5种供养种类是最殊胜的供养的种类。供养诸如来，最上由智义，信心通方便，和合五胜故。那么就是说供养诸如来最上的是什么这个方面讲的话，要对诸佛供养，那么是这个最上2个字，就是说最上的供养是什么呢？对诸佛的最上供养是什么呢？回答就是说由智义。由智义和下面的这个圣呢，就说是接在一起讲，由智义胜故。那么就是说通过自己的内心安住在某种状态，像这样进行供养就最胜的。那么到底有哪几种最胜呢？比方讲5种最胜。那么5种最胜呢，信心通方便和合五胜故。那么这方面讲到供养诸如来最上由智义，然后信心通方便和合五胜故。那么第一个就是信这个信就是尽信的意思，清净的信心。那么这个心呢，就是指身心
就是说自己的心就是说这个身心不是很肤浅，那么就是身心做供养的。然后呢，就通呢就是神通供养、方便供养、和合供养，那么就是5种最殊胜的供养。那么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尽性供养呢，那么就是说是对供养境供养功德，然后自己的发心等等都安住在一个清净的信心当中。安住一种清净的信心当中，如是进行供养的话，就叫做尽性最胜的一种这个供养。这方面就是说清净的信心进行供养的话，或者就是说我没有知具，但是我就是对诸佛升起个信心，这个就是一种供养这个就对诸佛的一个供养的，或者是说在心性的在尽心的前提下面呢，做供养诸佛的事业，这个叫尽心。也就是说这个方面呢，秩序成了次要的了这个心的这个内心当中的这些方便，这个作意呢就成了主要的。所以刚刚讲的最上了这个由自意自己的心呢能够也就是说是逐渐清净呢，这个第一个尽心是尽心呢是非常关键的。第二个就讲身心这个身心是哪些呢身心就是前面的这个9种心从为就是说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为作意，或者说是随喜作意乃至于善尽作意之间呢，就全部都是一个身心都是这个非常清净的这样一种这个内心状态，这个叫身心。然后通呢就是指神通。神通呢，主要是如果能够安住神通的话，它可以自在供养，它主要是可以自在供养。如果有虚空上三摩地或者有种种的这样一种菩萨禅力，它就可以通过这个禅力引发自在的神通，所以通过神通去做供养的话，它的这个能力根本不是一般人能够就做得到的事情，所以说它这个是很非常殊胜的。然后第4个呢就是方便方便的话就是说是三轮体空作为方便，无分别智慧作为方便，所以这个方面也是包含在殊胜当中。包含在殊胜当中。也就是说这一方面呢这5个方面的法主要就是说前面大家都讲过的，但是呢什么是最殊胜的，把这些5个再提出来说，这5个就是最殊胜的。和合呢主要是讲八地菩萨的时候，或者说3境以上的菩萨呢，一个菩萨在做供养的时候，所有的菩萨所有的八地菩萨呢一起做这个事情，它就是和合。那么这种和合呢，就超越一个人的能力等等，这方面的话就说是这个远远不及的。所以说一个八地菩萨做供养的时候，所有八地菩萨一起做这个事情，所以他的功德就非常这个殊胜，就叫做这个和合5胜故，这方面就5种最殊胜的供养。那么这个以上讲完了这个供养品供养品当中呢，可以说词句虽然少，但是呢它的这个意义很深的，它的这个范围也是非常广的。所以说我们在这个讲的时候呢，因为这个时间关系没办法就是讲的非常广，或者很详细的地方，每一个它的这个物品功德这一方面的话就说是没有一一讲，但是在其他的很多地方呢对这些问题做了阐述的，可以参考。那么下面再讲清净品第19。清净品呢，主要是清净善知识怎么样清净上师的这个问题呢，就是需要观察。因为菩萨他要修行的话，就是说乃至于成佛之间都需要一指善知识，成佛之间都需要一指善知识的。所以说像这样观察的时候，我们就不能想现在我一指一段时间以后就算了，所以这个方面不行的。现在的话，一般的凡夫人离开了善知识，很容易出障碍，非常容易出语言。所以说呢，从这个方面讲的时候，我们要看一指善知识是怎么样讲的。那么实际上这个里面讲的一指善知识和有的时候我们说《华严经》当中讲的意思就藏传佛教当中讲的一指善知识都是一模一样的，没有什么大的差别的。所以说不单单说藏传佛教它是着重于一指善知识的，实际上就是说是整个佛教都是非常对这个一指善知识方面呢，就是说这个非常着重的。华严经当中也着重讲这个地方呢，专门以一品来宣讲这个清净善知识的这样一种内容。这个科判当中就讲第2个科判呢，一指善知识分3：一指善知识的方式，2彼之分类，3宣说殊胜差别。第一个呢就是讲一指善知识的方式分2，以略说而广说。第一个呢就是讲略说，如前供养佛，略说有8种，清净于善友，应知8亦然。那么就像前面供佛品当中所讲到的，这个略说有8种，就是说依物缘回向，应自前一指。那么就是说讲到第8种一样，清净于善友，这个善友就是讲善知识的意思。那么有些时候就叫善友，有的时候就叫善知识。实际上呢，有的时候呢，可以说要看它出现的场合。如果和这个善友和善知识的这个词，有的时候是前后次第，或者说不同的抉择的时候呢，二者的之间呢就是有差别的。善知识主要就是说传法，或者说是纠正自己行为的这个善知识。善友是自己善道友就是说是一个上身边下面听法的，这些叫善友。但这个里面呢，就是说没有单独讲这个善友，所以说这个善友就是指善知识的意思。因此呢，有8种也是相同的。
只不过呢，就是说它里面的内容从这个供养的内容变成这个清净善知识的内容这个方面呢有差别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清净为善有一是八义然不是说就是完全和前面的这个意义都一样的，它是一个就词方面或者说是8种方式方面都是一样的，它的内容呢还是有差别的。第二个科判就是广说呢就是对这个八个内容呢一一进行广说的。8个内容当中，第一个就是这个就是这个一清净就是说一清净的意思就是我们所依的善知识到底是怎么样的呢就讲它的法相，在这个当中讲了法相。那么在宋词当中提到调静除得真有勇阿含父觉真善说法悲生离退减那么这个呢以前我们在讲400论的时候也讲过这样的一种内容，全部依靠这个里面的含义呢进行宣讲的。那么这个里面讲的时候呢，调这个是第一个，静是第二个，除是第三个，得真第四个，有勇是第5个，阿含父呢是第6个，觉真是第7个，善说法是第8个，悲生是第9个，离退减第10个。那么善知识应该具备这10个条件。那么如果能够圆满具备这个10个条件呢，就是上等的善知识，最殊胜的善知识就是这样的。那么如果不行的话，那么就跟随这样一种跟随现在的情况，反正呢必须要具备几种就是说特殊的功德，这个方面也是需要理解的。这个方面内容主要是在这个菩提道次广论当中这个宗喀巴大师在讲这个一指善知识的时候呢，他就主要圆满具备是怎么样的，然后呢如果不具备应该去1半，实在不行的话应该去1/8，这个方面都一一在做观察的所以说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调就是指调伏，静呢就是指这个可以说寂静，除呢就是指除祸就是这个除祸。那么得真这个方面后面的慢慢可以讲的。那么调静除主要是讲戒定慧3学戒定慧3学就是讲这个调静除。那么调就是调伏，那么通过真相戒学使自己的相续得以调伏可以说调伏自己的恶行这个方面的善知识必须要真上戒学，它呢可以说是戒律是非常清净的，这个叫调伏。然后静呢就是指寂静寂静的意思就是说是定学的话就是说相学当中的这些出道的分别念都必须要这个净除的，都要清净，所以说这个方面叫做这个可以说寂静的功德。除呢就是指除祸，这个除祸呢通过这个慧学真正慧学的方式呢，相学当中的分别念烦恼可以说已经断除了这方面就叫做除祸。那么第三者呢就叫做这个戒定慧3学。然后呢得真呢就是说是这个得真的意思，这个得就是功德的意思，真呢就是真上。那么功德真上是什么意思呢？那么就是说这个善知识对于这个依他的这个学生来讲，他必须要真上功德，他的功德要比学生要高就包括我们现在在这个宋词当中在讲义当中讲过，如果自己的学问和方方面面和这个善知识可以说一样，或者说有的方面或者说总的方面超过的话，就依止就没有大的必要了。所以说要依止善知识的话，可以说是在他的那个地方呢，可以说智慧也好，戒律也好，或者功德也好，反正都超过你的时候，这个可以依止的。所以说得真呢，就是说是善知识他的功德要比学生，要比这些可以说是随学者的要这个真上，这方面是第4种功德。有勇呢，主要是指精进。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勇就是指勇猛的意思。那么就是说他对传法对这个传法方面呢是非常勇猛根本没有什么这个退却的等等，这方面叫做勇猛有勇。然后呢就是阿含父，阿含就是教的意思。那么就说教父呢就是说是他就是广闻博学他对整个这样一种这个教典广闻博学，所以说他能够方方面面的可以教到这些这个后学。他如果就是说是听了一点不懂，前面讲过了，别人一问这个是这个也不知道那个也不知道，你自己看书吧，这个我不太清楚。这个方面别人就是依止你的话，就是当下得不到利益的，确实得不到利益。所以说你要真正要可以说是作为一个善知识的话，必须要教父，就是说必须要广闻博学对这个教典方面呢，必须要这个非常通达才行的然后觉真觉真呢是一种特殊慧学。那么觉呢就是觉悟的意思真呢就是真实义，觉悟真实义。觉悟真实义在这个地方讲的时候呢，实际上是讲现证现证人我法物的空性，从这个侧面讲的。所以说呢，这个地方的觉真和上面的这个除祸两个方面讲，一个是一般的慧学，一个是特殊慧学特殊慧学。所以说呢，就是一般的慧学呢，这个可以说是他对一般的这个知识比较通达，也就除了人我法物空性之外的很多智慧，它可以说是这种慧学是真上的。但是这个觉真呢，它一方面讲它是对这个特殊慧学，就是说它对这个人我法物空性现证现证这样的空性，或者四谛本义现证的，或者宗喀巴大师讲，或者实在不行的话，
那么必须要通过文字的方式了解人物和法物的共性。所以这个地方和前面的差别就是从这讲的。前面是一般的会学，这个方面是特殊会学，尤其是说正物人物和法物共性。如果没有正物呢，你必须要通达你对人物和法物共性要通达也可以也可以大概算在这个里面的，所以叫绝根。然后呢，善说法就是说法的时候呢可以说是这个非常善巧，也就是说把这个法义呢能够就是说是这个通过很快捷的方式安置在这个听者的相续当中，这个叫善说法。否则你讲半天别人不知道讲什么，或者就是说讲半天别人没有收获没有什么震动，这个方面就没有善说法。所以说有的时候呢，能够善说法的话，这个方面就是说在讲经的时候或者在说法的时候呢，它起的效果非常大的能够就是说起到很大的效果。这个方面就是说能不能善说法而导致的。当然善说法呢，有的时候呢它是这个宪政的方面可以善说法的，或者他对这个法义完全通达的理解的很深，这个时候呢可以就说是深入浅出的方式在讲，或者他善用比喻善用这个比喻，比如说这个意义很深，他就通过一个比喻然后呢把它引导过去，这个时候呢听者就马上就通达这个意思了，等等等等。这个方面呢就是说作为一个讲法者来讲，这方面是一个很关键的问题。然后悲深呢主要是没有什么求的，对这些听者来讲没有什么可以需求的，你给我供养什么，或者说我需求一个名闻利养都没有。悲深就是完全以大悲心引发的。如果一个上师甚至是对这个连这个起码的条件连这个大悲心都没有的话，那么完全所有的功德具备不了的。所以说呢，像这样最起码这个悲深的方面的话必须要具备，要不然就是相似一个菩提心要具备。也就是说传法或者说是引导众生的时候，就是为了法的弘养，或者就是为了让众生让弟子能够得到法益能够知道取舍，有这样一种心，没有考虑自己的利益呢，这个就是一种悲深这个传法者的一个，尤其大乘传法者最基本的条件就是这个了所以再就除了这个都没有的话就不行。所以说这个华严经前言当中讲，其他的功德具备不具备不好说，但是无为的菩提心这个方面必须要具备的，这个和悲深呢有相似之处的。然后第10个呢就是讲离退减。离退减的话就是说是他讲法的时候呢非常有兴趣，或者说离退减的时候呢不是说通过什么因缘就退失了然后该讲的不讲，这方面全是退减。那么就是说自己在讲法的时候离退离退的话就是详细开演也好，或就是说一指这样宣讲也好，这些都叫做离退减，无厌方面进行观察的。那么这10个方面呢就讲到了这个善知识应该具备的法相应该具备的法相。所以说呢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这个是从很圆满的侧面讲的。从大乘波罗蜜多乘的方面讲就是这些了，如果是密乘上师当然还有这些可以说是更苛刻的条件呢。但是呢从这个波罗蜜多乘大乘善知识圆满的条件就是这10种，就是这10种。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说是必须要具备，实在不能具备的话就主要的功德必须要具备的。因此说这个方面讲到了它这个内容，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